上鱼了，兄弟们！哎呦，火车好远哦！哇！哦，吼，太远了嘛，这个杨柳树要害死。乖乖，不要去穿到柳树啊！害人。哦，过来了，过来了。哎呦！起来，起来！哇，草鱼，草鱼，大草鱼！哦，哇！哇，大货，大货，大货！哎呦，不要挂女士，不要挂女士，不要挂女士。过来，过来，不要挂女士。哇！哦！哎，兄弟们，搬这个架过来，第二条了啊，漂亮！哎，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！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起来啊！对。哇！哎呦！哦，搞得满身大汗了，兄弟们！哎呀，这个鱼劲太大了哈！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你不走，冲来！哇！哎呦，看到超网它就往前扎。哎呦，哎呦，太累了，兄弟们！摆头，你还想跑？你真的是还跑得了吗？你跑得脱他妈脑壳啊！你跑得脱我挨到你咸鱼。是。哎操！哎呀，漂亮！哇，又是15、16斤啊，应该是。看一下，吃的也是花珠子哈，这一个，6号铅油，配8毫米的粗珠。兄弟们，看大风大浪又出大鱼啊！大中午上鱼，哎呦，搞得满身汗哈！今天的第二条漂亮。